你是不是也该给我一个名分啊？咱们总不能一直这样瞒着你爸妈吧？什么名分？哎，我亲一下。 林之孝，林之孝，把你腿放下！哎，不瞎话！我腿受伤了，他帮我擦药了，真的。你看，擦药要离那么近呢、啊，他分明就是居心叵测。林老师，你别叫，这儿没有护士，要你上手啊？你就是想占我们家笑笑便宜？不是，林老师。 我和林之孝在一起了，啊？